到没有？刚刚啊，我在踩刹车的时候，前轮这里一直发出刺耳的尖叫声。我把车开进了修理厂，他们跟我说啊，该换刹车片了，报价800。我说800，你怎么不去抢啊？接着我就把车子开走了。这是我从网上买的刹车片，只花了40块钱。今天啊，刚好有时间，我就自己动手来更换，非常简单，注意学啊！以后去修理厂就再也不会被坑了。先拆掉轮胎。轮胎呀，已经拆掉了。来，你看，这个啊就是刹车片，它安装在刹车分泵里面。接下来咱们就把这个刹车分泵给它拆掉。咱们找一把活动扳手，把刹车分泵底下这颗螺丝给它拆掉。然后找一把螺丝起子，插进去，撬一下，让分泵回位。接着抬起分泵，你看这2块就是刹车片了。这个是刹车分泵，这个是刹车片，这个是刹车盘。刹车分泵咬住刹车片，刹车盘就转不动了，松开就能转动了；咬住又转不动了，松开又能转动。这个就是汽车刹车的原理。好，下面我们就把刹车片给它取下来。你们看啊，其实这2块刹车片的厚度呢还可以，至少啊还可以再跑5000公里。只不过上面有很多这样的小硬点，把这个刹车盘都磨出一道沟来了。怪不得咱们刚才踩刹车的时候有刺耳的尖叫声了。一般啊这种情况，拿砂纸把上面的硬点打磨掉，一响呢就能消失。但是4S店竟然让我换，简直太坑了。不过新的咱既然都买回来了，干脆啊就给它换上。装刹车片啊，其实更简单，咱们把刹车片啊对准上下这2个导槽，看往里一推就安好了。再用同样的方法把另一块也给它装上去。好了，2块新的现在已经安好了，咱们把刹车分泵啊给它放下来，拧上螺丝，再把螺丝打紧。打紧之后啊，咱们左前轮的刹车片就已经换好了。接着咱把轮胎给它装回去，装上螺丝，撤掉千斤顶。一会儿咱们用同样的方法把右边的刹车片也给它换上。走，咱们去换右边。好，这右边呢咱也换好了，但是啊这还没完，接下来的一步非常关键。走，跟我来。换好刹车片之后啊，一定要先上车启动，踩几脚刹车，把这个刹车踏板啊给它踩硬了，这样呢它才能正常使用。好，现在呀已经踩硬了，到现在为止啊刹车片就已经全部换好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还想看我换什么？评论区留言。